哎，丧尸冲过去了，然后抱住就咬。我去！但是剑士，毕竟剑士力气重大，而且比小型丧尸要高两倍。但是我去啊！欢迎收看小峰的视频，喜欢的话就关注一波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峰。那今天呢，依旧是全面战争模拟器。没错，也是很多同学一直私信想让我做一下丧尸模组啊、哦，这个模组简直太难找了，我这里找了好久，总算把这个完整版的丧尸模组找出来。那这一期呢，就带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丧尸模组到底有多恐怖。好，那这里我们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。首先看一下这个丧尸模组的丧尸种类非常的多。这一期的话，我们就先介绍一下丧尸模组当中的基础丧尸。你们不要小看它，虽然基础，但是它的能力值比普通的小兵，甚至游戏当中的 boss 还要厉害很多很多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第一个最普通最小型的小型僵尸。看起来就只是一个小绿人儿，人畜无害的样子。但是呢，他的实力到底有多强呢？在一只丧尸的时候，他实际上是很弱的。比如说我们这边看一下，我们这边比如说就设置一个基础的，比如说一个剑士是吧，拿剑士对阵丧尸先看一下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嘿，丧尸冲过去了，然后抱着就咬。我去，但是剑士毕竟剑士力气重大，而且比小型丧尸要高两倍。但是我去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剑士现在身上发绿了，他为什么绿了起来？我去，他虽然很小，但是他的攻击欲望真的好高啊！剑士怎么逐渐变绿？当剑士完全变绿的时候，也就是说他进化的时候。好，这里我们可以看到丧尸呢，现在是已经咬死了100块钱的这个绿色剑士，就是说这时候如果战场上还有其他敌人的话，这个剑士会倒戈，它会变成一种丧尸的形态，也会进行撕咬，而且伤害本身的血量是和原本属性是一样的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丧尸把一个 boss 咬死的话，这个 boss 会变成丧尸类型去进攻，非常的厉害。这才仅仅只是一只小小的丧尸，如果这只小小丧尸变得很多，会怎么样呢？好吧，毕竟丧尸是属于现代的兵种，我们用古代的士兵去对抗它，感觉上有点欺负人是吧？毕竟丧尸是没法打近战，打近战之后就很难打，所以我们这边就采用这个游戏当中是啊，现代本体那个兵种当中最强力的西部模组来一些 Dead Airs， 就是这个对吧？我们来一些这个长枪兵放在这里，排排射，排排枪毙。好，那现在左边这里呢，应该是发生了丧尸暴乱。等一下，我们换一下场景，这个场景草原不适合，换一个更加贴近于就是欧洲的某个小镇上呢，现在突然引发了一场非常可怕的危机。为了应对此危机呢，对吗？我们这里派出了非常多的西部牛仔，手持长枪守在这里呢。那面前这里呢，爆发了丧尸危机，而且丧尸呢，都是一些普通的基本的 small zombie， 就是小僵尸。我们看一下，它这个牛仔的钱数量有将近20000，所以我们小僵尸的数量呢，也大概让它数量归结到20000以上，看一下这一场战斗能否真正打赢。好，就这么多吧。150名丧尸，然后我们有21名枪手，每名枪手都在严阵以待，是吧？好，3、2、1，开始！哇，丧尸冲了过来，然后呢？第一波骑车已经死掉了非常多的丧尸，但是第二波他们牛仔还在上弹。丧尸已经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直接冲了过来，他们还在瞄准，但是丧尸已经冲了过来，有没有射出子弹的机会？并没有啊，全部被咬中。哇，这些小型的丧尸的速度真的是太快了，我觉得这里是不是把丧尸的数量设置的有点太多了，我的天哪。然后所以丧尸呢全部对这些牛仔进行一番撕咬，他们全部变绿，变绿之后呢，他会起身变成另一种丧尸。他看到没有？他起来了，他变成一种丧尸的类型，而且他丢掉了自己的枪，他会去撕咬任何的人，场面一度十分惊恐。啊、哦，不行，我觉得对吧？这里的丧尸数量有点多，电脑配置也有点卡，这样吧。小型丧尸就不多说了，我们看一下，毕竟小型丧尸它数量比较小，我们看一下第二种丧尸 Zombie， 就是普通的丧尸。
这种丧尸呢和普通的人类的身高应该是一样高的，就是属于正常的身高，但是它的血量应该比小型丧尸应该会稍微多一些。我们就再来一些，来来来来，不要那么多，好吧？丧尸危机初期应该没有那么多，没有那么多丧尸。好，点击 star 直接开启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第一波丧尸直接往过冲，然后我方的枪手呢全部瞄准起来，准备射击。它的瞄准是有一个自瞄的效果，一旦身上出现这种瞄准效果之后呢，是绝对逃不开的。Fire！ 第一波直接倒了一片的丧尸，而且子弹附带穿甲效果。但是第二波，看一下，瞄准。Fire！ 第三波，哎呦，第三波丧尸冲了过来，啊啊啊！但是这里已经有人被咬了，已经有人变绿了。我只要被咬之后呢，小僵尸传播病毒速度还是比较慢的，但是大僵尸传播病毒的速度非常的快。但是这里毕竟大僵尸数量不足，还是抵住了这波丧尸的入侵。好，看起来普通丧尸虽然病毒传染的速度很快，但是它数量不够的话，丧尸如果无法形成尸潮，它是没有任何伤害的。看第三波 Running Zombie 是吧，奔跑丧尸。这个丧尸看起来和普通丧尸样式应该是一模一样的，对吧？我们看一下，和普通的丧尸样式一模一样，但是具体会有什么样的效果呢？三二一，开始奔跑海起，然后所有的士兵准备瞄准。Fire！ 第一波射击，但是漏了几只丧尸之后，丧尸直接咬了过来，饿。他被咬了，但是他在逐渐变绿，就是在他变身之前，这于是这样，在他变身之前，如果丧尸被全部消灭的话，也会判定该场比赛胜利。看来我们的奔跑丧尸数量还是太少了，是吧？再来一些。好，我们不多说，再加一波。好 ，start。那这一波开始的话，我觉得他应该是守住了。Fire！ 第一波倒了一批，但是他在他上弹的时候呢，第二波丧尸已经全部冲过来。一旦被近身之后呢，他这个枪械的威力就会大减，而且有一些已经被完全咬成绿色。一旦成为绿色之后，表示他的丧尸病毒已经全部被感染。看到没有？他这里逐渐发力，在他没有变身之前，他还是有自己的本性。但是，一旦他死掉之后呢，他会瞬间起来，再变成丧尸去撕咬自己的队友。这里的队友，我像这几个人，哪像这几个人还没有病毒完全变化，但是一旦把枪丢掉，然后死而复生之后呢，就会我的天哪，这时候绿队就不行了。好吧，当然这个枪的话，其实我们现代武器当中是吧，这种枪它虽然带自瞄，但是它的火力不足，我决定给它加一些，比如说加一些之前的那个Quick Draw， 也就是牛仔，它可以朝前。牛仔我们知道它是六连发，而且是自瞄六连发。一旦瞄准一些人之后呢，会产生自瞄效果，然后直接六连发瞄死一些人。然后前排呢，这里比如说再加一些这个 Gun Spare， 就是可以就是子弹鱼。好，这样看起来，蓝队的火力也就更加厉害一些。甚至前方可以再放几个 miner， 对吧？矿工顶一顶，这才是人类的真正阵型。当然，丧尸呢出过之前，这样我们也要看一下丧尸。第四个 ，Zombie Raptor， 丧尸迅猛龙。我们看一下啊，这迅猛龙已经浑身发绿。我的天哪！这个丧尸的迅猛龙不知道血量怎么样，那试一下。哇，它直接飞过来了，但是。由于人类的火力非常强劲，迅猛龙的血量它的移速虽然很快，但是会瞬间被秒掉，所以丧尸迅猛龙只能设为第二波 Zombie Snake 丧尸蛇。这个蛇我觉得很厉害，因为枪呢实际上是很少能打到蛇的身上的，如果被露出一条的话就非常危险。来 start 开启丧尸蛇。好，迅猛龙飞出第一波，咬了上去，然后蛇也咬了上去。啊，哇去，这种我知道了，这个枪械天上瞎枪与这个子弹太厉害了，输出太高了。好，再看一下下一个 Crawling Zombie 什么意思啊，嘶吼丧尸是什么意思，我们再来一些。看来我们丧尸的数量还是太少，对吗？人类竟然比丧尸多，怎么可能？来，旁边再加一些 Running Zombie， 就是奔跑丧尸，对吗？把丧尸数量加一些。好，来这一波你看，人类有30000块钱，丧尸才14000，人类的钱数是丧尸的2倍以上，所以看一下人类能否打赢啊！来 ，start 开启，好，战斗一触即发，奔跑丧尸和迅猛龙已经冲了上去，搞头僵尸正在挥镐，但是迅猛龙冲了上去，
在空中全部被点死，然后天空上下着子弹雨，疯狂输出，丧尸根本冲过来。但是左侧奔跑丧尸冲了过来，和蛇，哎，这丧尸怎么咬死了一个人？然后这个双枪被咬中，但是后排骑射，哇，骑射的效果还是真是特别特别厉害。丧尸果然要有数量，但没有数量的前提下，丧尸看起来还是太弱，好吧？看起来普通丧尸对付人类精英，毕竟这对吗？这种牛仔啊，包括这种长枪都属于人类的精英兵种，而我们出的丧尸呢，才是基础兵种。来来来，我们看一下强力的 ，Flying Zombie 飞行丧尸，然后 Crawling Zombie 嘶吼丧尸，再往前，Charger。看过《求生之路》的同学应该插着，就是有一个胳膊变得非常的粗壮，然后他会开局瞬间向前冲锋，然后撞死沿途当中的所有人。来看一下，插着丧尸，对吧？来一排，好，来来来，插着这现在就属于丧尸当中还不算强力，但是也属于精英的兵种了。来来来来来来，毕竟我们要有一定的数量能扛过人类的第一波火力，所以我觉得钱数还是和人类再差不多吧。比如说人类是30000块钱的那个人类，我们就来个30000块钱的丧尸。好，然后这边开始，3、2、1 start。 Holy， 差点直接冲了过来，我去，冲上了人类面前的第一排阵容。虽然枪械还在飞，还在空中战斗，然后飞行丧尸在这里瞄准出来，哇，然后人类的前排已经全部被咬死，但是后排的枪械呢，这里还在疯狂的输出。但是飞行丧尸好像会把人类抓到空中，然后在这里疯狂的撕咬。哇，这个好强啊，他会把人类抓住，然后在空中咬，直到咬死为止。后排的枪手感觉顶不住了，我的天哪，这里太难了。完了！在丧尸的数量形成一定规模之后，看一下这个飞空丧尸啊。飞空丧尸本身飞行速度也是非常非常的快，而且移速非常的快。人类在这里完全不是对手，就是说在相同战力的情况下，在相同数量的情况下，人类完全不是对手。而正常情况下，应该是丧尸的数量要多于人类。那这里明显看到人类这里是完全不是对手，所以我需要给人类加一些黑科技。这样吧，我记得日本当中有一个这个对吧，这种火箭车，这种车呢其实是对丧尸就是 AOE 伤害非常高，它一次性会射出大量的箭矢，把面前的所有敌人全部干掉。这个武器应该是比较厉害的一种。好，我们就把这些对吧，刚刚这些丧尸先弄掉，我们看看下一个还有啥。插着哈 Seeker 应该也是求生之路当中一个 Seeker， 它好像是比较怎么说，它会骑在人的身上，而它的速度很快。包括 Shouting Zombie， Shouting 喊叫丧尸，我们看一下喊叫丧尸到底代表什么。好，人类数量比较多的情况下，我们就给丧尸就大概人类30000，然后丧尸20000，好吧。然后 Shouting 看一下喊叫丧尸。好，那这里呢，毕竟人类也加了两门就是 AOE 伤害更高，就是火力更加充足的武器，看一下这一波能否打赢。来，3、2、1 start。 我去，什么东西啊， Seeker 直接缠出一个线，直接把人类缠了过来。人类的火箭并没有完全，哎，还是打到了丧尸。哇，这个 AOE 伤害好高。虽然 Seeker 把人类的前排全部抓住，但是为后排的火力争取了一定的时间。你像这种火箭直接秒了一地的丧尸，这时候虽然 Seeker 很强，但是我觉得这波人类应该是可以胜利的。虽然有几个，我的天哪！好吧 Seeker 这么强力吗？来来来来，那这样吧，我们再去增加丧尸的阵容， Jumping Zombie。跳跃僵尸，好吧，来，当然给那个啥，给人类再多加一些这个，对吗 ？AOE， 不要说我欺负你们。好，人类数量就是丧尸数量价格的2倍。来 ，start 开启，哇 ，Seeker 首先放出好多挠钩，把人类全部抓出来，然后张品是跳跃僵尸，直接跳到人类的面前去撕咬。这时候人类的火箭全部释放出来。对丧尸阵地一阵轰炸，现在丧尸的后排应该是已经不堪重负，但是
前排这里有一堆的跳跃僵尸跳到了面前，这几个现在是人类的大敌，而人类的枪虽然有这种大组合麦克雷可以六连发一次秒死六只丧尸，但是后排的大枪，我的天，这边 Seeker 已经是把所有的人类全部包围在这，但是丧尸比较蠢，他是一堆丧尸会围着一个人死掉，这时候会给人类的后排就是持枪的人呢会给了很多的时间，让他有很多时间去瞄准。我的天哪，这个挠钩，我去，人类竟然还有第二释放第二波火箭，好看起来这一波虽然有一些变绿了，像这种变绿，但是他还没有完，他变绿之后必须让他死掉，他死掉之后才能变丧尸，他现在没有死掉，所以他现在还是属于人类状态啊。人类这么强吗？好，人类就是这样的阵容，我们再去看一下有没有一些更加强力的新的丧尸阵容啊。除了刚刚的这几外呢，还有 Crasny Zombie， 这个是啥丧尸？600块钱一个，我没有看出来他这个丧尸。来，这个人类的火箭手还是去一些吧，有点卡。然后人类的火枪手也去一些，不然太卡了。来，这个丧尸我没有看清楚它到底是什么，但是它一个600块应该能力也很出众，看一下。回，首先第一波被瞄准，这个丧尸和普通丧尸看起来是一样，但是它好像比普通丧尸要肉一些，就全死了。这个丧尸到底是什么啊？ Crotinus。 好吧，这个600块的丧尸应该是它本身应该很肉，但是在集火面前应该也是没有办法去伤害任何人类的。之后是 Exploding Zombie， 对吧？字面意思，自爆僵尸，来，胖胖僵尸，开启我们的自爆之路。来，数量这个要数量一定要多一些，来，毕竟这种丧尸它的移速非常的慢，但是它本身本体会直接会炸掉。好，自爆僵尸，然后价格呢依旧和人类差不多。来，3、2、1，开始。哇，一堆的胖子食堂开饭啦！哇，这也太多了吧！哎，首先他第一波被瞄准住了，第一波火箭，我去，他炸开了！哇，他死掉之后会直接自爆产生这种淡绿色的气体。然后呢，第一波战斗之后呢，这波丧尸，哇，我觉得丧尸要配合，丧尸比较蠢，他会一堆人去撕咬一个人，这时候人类有为人类后排。我的天！也就是说，打这种丧尸需要人类牺牲一下前排，把一些前排的，比如说什么持狗啊，或者一些其他的丧尸吸引掉，人类吸引掉，这样的话才能消灭丧尸。因为丧尸比较蠢，丧尸会去撕咬前排，但是他会忽略后排，所以这时候可能是需要一些 jumping， 就是跳跃僵尸。从侧面包夹，对吗？我们丧尸阵容也要讲究一下策略，同时有一些 flying， 就是飞行丧尸在直接去切人类的后排，把人类后排，比如说这种牛仔六连发自瞄牛仔以及自瞄的火枪手全部秒掉，这样才有可能会赢。来，再试一下，3、2、1，开始。果然，看到没有，跳跃僵尸先跳过来，先去切一下后排，包括飞空僵尸，飞空丧尸实际上很厉害，他会把人类抓到空中去撕咬。然后前排这里呢，胖僵尸有一堆的这个自爆僵尸呢，冲到前排充当自爆，他每一次死亡之后呢会爆开，会炸开，炸开之后呢就会把前排这些人就同归于尽，相当于是。好，这里飞空僵尸已经飞到了空中，把这些人类全部，看到没有，他这里每个人类都会抓起来，然后进行撕咬。但是明显这一波一旦拥有飞空僵尸之后呢，看起来这些人类看都不是对手，因为这个飞空僵尸它可以非常好的去切人类的后排。我的天哪！虽然它的枪械射击速度很快，但是你看这堆丧尸，其实丧尸蛮蠢的，它会一堆丧尸会去撕咬一个人的尸体，但是这个尸体的距离尸变必须等这个人完全死后才会尸变。但与此同时的话，如果后排有人的话，有枪械无限输出，非常人就不是对手的。你看这种牛仔还在这里苟延残喘六连发，但是哎呦我去，哇，这个牛仔啊被胖子抓住了，这时候啊
他正在发绿。淹死了。都淹死了吗？还有多少的人类呢？果然最终丧尸获得了胜利。我的天哪。好，除过这自爆僵尸之外呢，还有就是就普通丧尸当中还有一个比较强烈的丧尸，看一下这个丧尸叫做 Exploding Host， 就是巨型自爆僵尸，这个也太大了吧。我的天哪，这是什么丧尸啊？这是巨人丧尸吧？我去，突然感觉人类压力好大，有没有？来，三二一，开始！第一波输出，巨人丧尸，巨人丧尸怎么干嘛呢？巨人丧尸怎么都倒了？这是啥玩意儿？这哎，你们这在干嘛？空中芭蕾舞吗？我去！我这巨人丧尸好肉啊！他是往前滚的样式，一路滚过来。哇，飞空丧尸我觉得是非常强烈，他飞在空中就跟那种吸血鬼一样，会飞在空中把人类叼起来，特别适合于切后排。然后这种巨人丧尸我看出来了，它应该是一种巨人，它本身很肉，就是能吸收很高的伤害，但是它好像攻击力一般，它属于一个 T。 这个巨人丧尸已经属于丧尸当中的一些精英兵种了，当然后期呢其实还有非常非常 low 的丧尸，没有介绍。这个作者非常有才，他把丧尸其实设置了很多很多种各式各样的丧尸，也是非常的多。包括我这边可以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除过这几只巨人丧尸之外呢，可能还有一些其他乱七八糟的，包括丧尸的召唤物等等，后面就可以继续给大家看。就属于丧尸精英丧尸的范畴了。好，那这一期呢就给大家先做一下就是基础丧尸的玩法，看一下它到底有多强。如果大家有更多意见或者想看下一期各式各样精英丧尸的话，也欢迎在视频下方点赞，或者关注一下我的频道，我这里尽快会给大家做下一期精英丧尸的视频。那行，那我们就是下期再会喽。大家拜拜。更多精彩视频搜索逍遥小峰，如果喜欢的话不要忘记点赞关注哦。